高坂刚作为 corner man， 非常有日本老黑社会的感觉，老炮是。感觉留了点胡子，感觉也有三十几岁的感觉，是，只有23岁。对老将也是非常的尊敬，赛前鞠了一个躬。深呼一口气，准备好带来一场精彩的比赛吧。比赛开始，看看铁头硬还是 KO 率81%的捷克 KO 机器的拳头硬。一个正蹬，身高臂展非常有优势啊，伊利。藤田感觉要以重击来解决这场战斗，一直都不出拳。这个非常重的扫腿，双方继续移动步伐来游走，寻找最好的攻击距离。我一直僵持，是。一个低扫内侧，到现在藤田好像一拳都没有出过，是的，就是在等待最佳的时机去抱摔对手，然后基里的防摔能力也是不错的啊。藤田追着满场跑，对，毕竟年轻的速度还是敏捷度都要是高于老将的。一个飞膝，哎，一个抱单腿推着藤田的头部，把脚抽了出来，又是一个正蹬。又是一个正蹬，哇，一个高扫，哇哇哇哇，非常重的拳，一连串的锤击，双方非常的友好。就像一个毒蛇一样，要么就是一下都不动，一出动就是一串爆发。嗯哼，哦，又是一个非常重的低扫，高板刚的指导的声音非常的响亮啊。嗯，哇，直接 KO 了，一套组合拳，一个左摆拳，直接把牙套都打了出来。果然还是23岁的超新星更胜一筹。是的，这样的话就 KO 掉，最终是伊犁普罗哈斯卡拿下胜利。咱们一会儿看看回放。是。这边也是过来和自己的前辈，是啊，有可能是看着他的比赛长大的。对，
我相信很多的 MMA 的选手，包括国内的选手，他们都是因为看了 Pride 这个比赛了以后，看到这些老前辈们当年的驰骋沙场，感动了自己，从而下决心从事这项事业。是，就是练 MMA 是一项非常辛苦的工作，不断你会训练非常累，是，然后呢还有非常大的机会受伤。对，在你没有成名之前，你又没有能力去赚很多钱，而你每天都扑在训练上，你也没有时间去做正常的工作，其他的事情。对，所以说对于一个拥有 MMA 梦想的人，我们不管是男的还是女的，老的还是少的，我们都应该尊敬，给予最大的尊重，鼓励，对，而不是去打压他们，跟他们说你练这个没有什么用。对，就是你放弃了你的人生梦想，这不代表别人不能追求自己的人生梦想。是的，因为热爱嘛，是，热爱一直就是我们 PPTV 的精神。是，我们也这里也非常的怎么说，像藤田和之表示致敬，因为这么大的年龄了，还敢去驰骋沙场，对，接受这场比赛的邀请，对，不管他输还是赢，都是值得尊敬。对，对于想想绝大部分45岁的人，他们都已经，对，就是养老，是平时都不会怎么运动，但是这些格斗选手、格斗家们给我们带来的这种精神和感染力是平时你根本就遇不到的，这也是为什么很多的日本选手、日本的观众喜欢看这些比赛的原因之一。因为你根本有时候你在生活中遇到了一些挫折啊，但是你想想这些格斗的名将们或者是格斗的星星们，他们做出的努力，你会觉得啊，原来这些挫折根本就不算什么。是的。这边应该是所有的选手吧。对，今天所有的选手全部都出场了。嗯哼，今天我们总共有13场比赛，总共是3场站立的踢拳的比赛，是一场那个修斗的比赛，还有一场双人的接力的降服式摔跤的比赛，以及2场女子的 MMA 比赛，是，以及其余的男子的 MMA 比赛，给我们。今天还是比较高的 KO 率的，相对于其他。